棒球是台湾的国球，由中华台北长青棒垒球协会所举办的理事长杯全国比赛，伫咧中华大都溪球场来举行，有来自全国八县市二十支全国精英棒垒球队伍报名来比赛，期待会当透过运动，让身体更加健康，做伙打造美好城市。中华台北长青棒垒球协会球队是由五十岁以上选手所组成，不管是棒球，也就是慢速垒球，拢是展现自我体能甲技术。其中慢速垒球伫台湾推动，嘛已经有30多年以上的历史。即个由中华台北长青棒垒球协会所主办的理事长杯全国棒垒球赛，都来自全国八个县市20支队伍做伙参加比赛。中华台北长青棒垒球协会理事长王世忠表示，慢速垒球是由棒球所衍生出来的运动，是一个不管是中者、少年人，也就是查甫、查某，拢适合的运动。唔，乃当创造团队应有的精神，乃当强身。即个真感谢大家做伙来参加比赛。今仔是中华台北第一届理事长杯棒垒球锦标赛，有来自台北。高雄起来的球队拢总20队，其中有12队是棒球的，8队是慢速垒球。为什么今仔想要办这场？因为中华台北是咱的公约数啦吼，咱出去外口，中华台北名称是上好甲外国人吼接触的一个名吼，所以讲，阮就用这个中华台北作为我们这个组织的名称。目前嘛，当时可联会开会季节，中华大都溪球场四周围嘛，互可联会包围。中华馆副馆长林天富嘛，欢迎大家会当来中华拍球，也可以当欣赏美丽花海。今天呢，全国有8个县市20个球队在我们乌溪河畔的这个棒垒球场来举办这个活动。这个时候也是春天，我们乌溪最美丽的时候。那所以有全国20队的这个棒垒球在这里参与比赛，我们非常非常高兴。当然，我们也借此邀请全国各地的好朋友到彰化走走。彰化春天是最美丽的时候。这个比赛在中华台北长青棒垒球协会积极规划之下，将慢速垒球这项运动推行出去，提供大家运动交流的机会，提升国民的运动风气。新中华新闻北边林中华采访报道。